最漫长的一日，最温暖的陪伴，每日与主同行，扎稳一生信仰的根基，伴你成长。我是阿清。列王纪下四章一至七节。一天，有一个寡妇来到以利沙那里，她丈夫是那群先知中的一个，她哭喊着说，我那服侍你的丈夫死了，你知道他是多么敬畏上主，现在却来了一个债主，威胁说要把我两个儿子带走作奴隶。以利沙问，我能帮你做什么呢？告诉我，你家里有什么？他说，什么也没有，只有一瓶橄榄油。以利沙说，尽量向你的朋友和邻居多借一些空罐子来，然后你和你的儿子就回家，关上门，把你瓶子里的橄榄油倒进那些罐子，装满了就放到一边。他就照着吩咐去做，他的儿子不断递给他罐子，他装满了一个又一个，所有的容器很快都装得满满的。他对一个儿子说，再给我拿一个罐子来。儿子告诉他，没有罐子了。这时橄榄油就不再流出来了。他告诉神人所发生的事，神人对他说，你把橄榄油卖掉还债吧，你和你儿子可以靠剩下的过日子。今日同大家分享的主题是预备容器。信耶稣服侍上帝，并不保证天色常蓝花香常漫。先知的妻子在丈夫死了之后亦都面对困境，她去寻求神人以利沙的帮助，如同寻求上帝的帮助。她不问原因，不求通过理智分析讨论，就听从以利沙的吩咐，如同信服上帝，就经历到上帝大能的帮助。上帝乐意施恩给她的儿女，虽然她亦都可以行大神迹，但是更多时候她不一定这样做。她不会用彩券或者中奖的方式来解决人的困难，反而是让我们在现有的基础上去努力，去尽力，去突破。上帝的恩典无限，但是通常和容器的承载度有关。上帝赏赐给寡妇的油或者可以更多，但是因为没有容器了，油就不再流出来。寡妇领受恩典的量与她和神人信心回应的行动成正比，她借的容器越多，领受的恩典就越多。上帝的大能无限，往往是人局限了她大能的彰显。我们都是上帝手中的工作，是上帝使用的容器。原本上帝可以透过我们完成很多大事，但是如果容器不够空、不干净，或者容器不啱用，就限制了他的工作。或者你不是寡妇，但是可能也都有过好像跟寡妇一样的无助和孤苦。不要灰心，上帝是我们天上的父，是眷顾孤儿寡妇的主。即管坦然无惧地来到我们施恩上帝的宝座前，预备自己成为上帝手中合用的容器，单纯地信靠信服，你也都能够经历上帝无尽的慈爱和怜悯。我们是否谦卑虚心，倒空自己，成为上帝手中合用的容器呢？多谢你收听由和谐频道制作的《每日与主同行》，材料节录自汉语圣经协会出版的《天天亲近主》。欢迎你在我们 Facebook 留下你的足迹，听日见啦，拜拜。